今天从桃园市来的宾利木上空气减震漏气，接下来沉浸式看我们如何高质量修复回去。接下来师傅会换上新皮囊，利用宾利减震的模具进行扣压，再装上新的缓冲胶，组装好气包，并再次扣压。扣压完成后，仔细检查细节，最后按照原厂标准将减震组装回去，测试无漏气就可装车。这样的维修该收多少合适呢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